沟的导演推向了大众的视野。这位天才导演的旷世神作为何被称为近十余年中最好的国产喜剧电影？接下来让我们在电影之中寻找答案。小诊所里，包哥深情的目光望去，那滴落的水龙头全是自己中年丧志的影子。由此他找到了由导演宁浩客串的大夫，制止自己这不忍启齿的前列腺，企图恢复往日雄风。包哥工作的工艺品厂同样危在旦夕，拖欠工资已有八个月之久。谢厂长把厂子暂时抵押给房地产公司，换取资金以解决